Hello， 又是我 Sally 啊！唔知道大家最近有冇睇到 Netflix 嘅《黑白大廚》咧？我自己咧就睇到上曬癮啦！你完全估唔到韓國可以將一個料理對決可以剪接到咁緊湊，可以睇到人咁緊張刺激噶！如果你都仲未睇嘅話，你就快啲去睇下啦！唔講咁多啦，即刻開始今期熱話。Google 最近的更新，將 Google TV Streamer 4K 和智能家居系統融合，更新之後可以直接在電視控制燈光、恆溫器和攝影機，亦都可以在看片時收到智能門鐘的通知。另外加入了 Gemini AI 人工智能系統，用家可以建立螢幕保護程式，在環境聲模式下生成 AI 圖片等等。內容方面提供了節目增強概覽，包括劇情概要、觀眾評價和逐季分析等等，還會根據關注內容提供劇目推薦給你，而且同時會擴展 FreePay 功能，提供150個免費頻道，並且更新了頻道指南，令到用家更加容易找到自己想看的節目。未知香港用家可以更新未呢？接下來我們編輯部都會入手這部 Google TV Streamer 4K， 到時就會找上一代的型號和 Apple TV 4K 來到比較一下，大家記得要留意一下。Sony 一口氣推出了三款新產品，包括開放式耳機 Link Buds Open、無線耳機 Link Buds Fit 和全新便攜式藍牙喇叭 Link Buds Speaker。Link Buds Open 採用特別設計的11毫米環形單元，有助提升中低頻的質感，搭載 Sony V2 處理器和 DSEE 音樂增強引擎，有效提升串流壓縮音樂的音質，續航時間可以達到22小時。 Link Buds Open 提供白、黑、紫三隻顏色選擇，售價就是$199.99啦。而 Link Buds Fit 就是 Link Buds S 的代替型號，增強了降噪功能，支援一種新的背景音樂模式，令到音樂聽起來好像在房間的後方播放感，有助用家更加容易集中注意力。有白、黑、綠、紫四隻顏色，售價同樣都是$199.99。而 Link Buds Speaker 的設計體積小巧，附有可拆式的專用充電底座，支援多點藍牙連接和 IPX4 防水，續航時間可以達到25小時。目前有淺灰色或者黑色兩隻色選擇，售價就是$179.99啦。Cambridge Audio 最近推出了全新 EXN100 網絡播放器，用上 Sabre 32DAC 晶片 ES9028Q2M， 採用第四代的 Stream Magic 技術，支援 Spotify Connect、Tidal Connect、Run Ready 和網上電台等等，輸入方面都非常充足，配有 HDMI EALC、USB 輸入、同軸和光纖連接，無線方面支援 Chromecast、AirPlay 2和藍牙 aptX HD， 而機身的大型彩色螢幕可以顯示發燒友最喜歡的 VU 錶、專輯封面或者時鐘，設計簡潔大方而且非常實用。EXN100 由 Cambridge Audio 倫敦總部設計和調音，現在已經可以在香港各大認可的影音店有售了，售價就是$14,800。香港音樂發燒友必定知道的 Hi-Fi Track 高清音樂下載網站最近正式宣布，網站將會營運去到2024年11月30日。他們多謝大家多年來的支持，呼籲 Hi-Fi 發燒友們要珍惜最後可以購買高質素音樂檔案的機會啦。Hi-Fi Track 是由知名樂評人馮禮慈開辦，是香港第一個為愛音樂人士提供高清音樂檔案下載的網站。網站提供高解析度的 Wave、FLAC、DSD 錄音室原裝無帶格式為主，其中亦都有以瑞士頂尖音響品牌軟件作聲頻 24bit 96kHz 的檔案俾網友去下載。可惜而家串流平台越嚟越多啦，仲開始提供無失真的格式，一個月的月費就可以無限聽歌，相信呢個都是網站維持唔到營運的原因之一啦，都可以算是一個時代的終結啊！
Vocal 最新推出一款旗艦級無線主動式喇叭 Diva Utopia， 採用了三路設計，來自反射式低音系統，用上招牌 27mm 皮高音單元、16.5cm 三文字中音單元和四個 16.5cm 低音單元，每個單元都配有獨立 AB 放大器，包括 250W 低音放大、75W 高中音放大，令到全系統總輸出功率達到 800W， 官方聲稱足夠填滿80平方米空間。新喇叭用上自家研發的 Ultra Wideband 無線技術，確保無損、無延遲的高質量音訊傳輸，聲音表現可以接近錄音室的級別。無線連接最高可以支援到 24bit96kHz， 而有線連接還可以支援到 24bit192kHz 和 DSD128。官方售價遠高於市場上的同類產品，售價就是$39,999啦。Bose 最新推出了第二代變攜式喇叭 SoundLink Plus， 在基礎型號上面增加了一個 SoundLink Max 的開關，可以喚醒語音助理和啟動 Spotify 等等。另外提升了藍牙音訊編碼的支援，例如是支援 AAC 和 APTX 等，亦都可以支援到 24bit 高清音樂傳輸。另外 Position IQ 技術可以自動感測喇叭的方向，同時改善音質，亦都支援 Simple Sync 功能，可以接駁同廠喇叭以派對模式進行同步播放。第二代 Bose SoundLink Flex 有黑、藍、沙丘灰和鼠尾草四色選擇，售價就是港幣1399元。Candleworks 將會在11月推出三款有如現場震撼的重低音耳機，分別有定制款 L15LV、半定制款 S15LV 和通用型的 U15LV， 可以做到現場音樂會的超低音效果，採用兩個低頻和一個高頻的動鐵單元，配置二路三單元系統，高階濾波器設計能夠突顯低頻的力量。定制款和半定制款支持個性化設計，提供26種顏色選擇，另外還提供平衡接頭選項，可以更換成 2.5mm 或者 4.4mm 的平衡接頭。定制款 L15LV 的售價大約就是126,500 yen，半定制 S15LV 大約就是94,600 yen，而通用型 U15LV 就賣89,100 yen 左右啦。Creative 全新推出 Sound Blaster GS5 Gaming 3巴，搭載 SuperWide 技術，適合桌面和大空間使用，最大功率達到 60W， 頻率範圍是 65Hz 至 20kHz， 支持最高 16bit 48kHz 播放，有光纖、AUX、USB-C、耳機輸出和藍牙 5.3 連接。 GS5 還配備遙控器，亦都有 RGB 燈光效果。這條三巴沒有 HDMI 端子，不過根基會附送一條 USB-A 至 USB-C 線，方便用家可以連接電腦或者遊戲機。目前官方售價就是$69.99啦。今集的時間又差不多了，如果你喜歡這條片的話，記得 like 條片， subscribe 我們的 channel， 還要按個鐘仔。如果喜歡的話，記得 share 給多些 friend 看和留多些言，我們全部都會看完的。不說那麼多了，下次再見吧，拜拜。